Hello，大家好。今天我们去修一台这个格力的一台定频的空调，这是球力系列的。据用户反映说是遥控器不好用。我到了现场看了一下，它这个故障是什么呢？插上电源以后，用遥控器开机，一开机上面的指示灯还有那个屏幕全部的熄灭。熄灭了以后，用不了1秒钟，它自动的它又恢复到这个指示灯正常的状态，但是用遥控器一开机，它又熄灭了，就是这种现象。我已经把这个线路板我已经拆回来了，判定是内基板的故障。那现在我们下面来检修一下，看看这个问题到底出现在什么地方。现在这块格力的这个里边的内基板我已经拆下来了，然后我们大家来测量一下，看看这个问题出现在什么地方。然后我们来测测，看看这个问题出现什么地方。这是它的显示板，插电，然后我们先检测电源，我放到这啊。我们先测电容两端16伏，然后测7805输出端是5伏，基本是正常的。那它的问题出现什么地方呢？当我翻过线路板的时候啊，发现它这个滤波电容已经鼓包了。现在我发现这个上面这个滤波电容是25伏2200微法的一个电容，现在已经鼓包了。我们测测它实际容量还有多少。实际容量还有530微法。现在我们来更换个新的，然后给它试一下机。好了，我们找到一个35伏2200微法的电容，然后我们测量一下啊。是2033微法，这就可以了。而这个电容测出来是多少？大家看一下，是539，明显降低了容量。现在我们把它换下来。好了，我们再测一下这个滤波电容两端电压是多少。17.2伏。那么这个问题就是因为滤波电容容量消失降低造成的滤波不良17.3伏，而造成的带负载能力差。所以说用遥控器开机的时候，一开机一带负载，它就熄灭了，然后再重新启动，就是这个故障。现在这个电压已经稳定在17.3伏上，所以说这个问题应该就是这个滤波电容造成的。好了，现在我们上机试一试。好了，朋友们，这台机器我已经装好，现在工作非常正常。好了，这期视频就到这吧，谢谢大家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